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梁耀文。梁耀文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只是一个15岁的孩子？一首 Trouble Maker 火速出圈，无数人垂直入坑，直接上楼。那时才14岁的刘耀文已经拥有了超过1.8米的身高，直角大宽肩和蛊惑人心的台风，被称为西南最拽初中生的他也得独领风骚。Criminal 和 Love Shot 舞台又酥又撩的表情管理，更是让妈妈粉瞬间母爱变质。韩国 SM 公司的老师看了他的表演，惊艳的连说了4遍刘耀文好帅。在舞台上燃炸全场的他其实是素人出道，12岁时他还跟不上哥哥们的训练，被舞蹈老师骂哭后还需要哥哥们哄。短短2年，刘耀文暴风成长，荧幕都放不下的大长腿和撩人的腹肌，当年呆萌的小狼仔蜕变成了舞台上耀眼的狼王，但等待他的却是无数皇族强捧的争议。团综里被恶意剪辑，团体舞台没有单独镜头，刘耀文简直是史上最惨皇族。团综里他被导师夸赞的部分被剪掉，留下的都是被批评的镜头。明明出道番位第4，却被公司以个子高站旁边好看为由让他镶边，被恶意抹黑散布绯闻，但公司却拒绝对此事发布声明。即便这样，刘耀文依然反过来安慰粉丝：我这个人不用为我担心，对，不用担心我心态崩的时候啊，我也会自己调整的。表演结束后，他永远会在第一时间复盘舞台，会认真研究前辈的每一个直拍视频，细抠每一个动作。他从来都不是二代的天降皇族，他只是不愿意放过每一个机会。 GUCCI 大秀上的惊艳亮相收获无数媒体好评，大家甚至不敢相信他只是一个15岁的孩子。我刚中考完，想完刚中考完，但是第一次见到面，我就发现你真的比我想象中的高大。他说自己要快点成长，才能去保护想保护的人。刘耀文到底有多温柔？刘耀文对自己有多狠，对别人就有多温柔。跳错舞步被老师打手心，他就自己训练到半夜，累到在教室睡着。选秀遇到严浩翔，他坦荡地承认自己把严浩翔当作对手。就是这样一个毫不掩饰自己欲望的人，却也会卡点给哥哥们发生日祝福。在姚景元被质疑空降时站出来替哥哥澄清，在做游戏的时候细心地把手垫在队友的头下。刘耀文的温柔就像是与生俱来的，团综里体验分娩阵痛，为了能够了解母亲生育时的艰难，他体验到10级才喊停。听到小妹妹说到自己有点早熟的苦恼时，他会立刻收起嬉笑，认真地说：我可以当你的闺蜜，听你倾诉。想要向着光走去的刘耀文，总有一天会成为万众瞩目的光源。